Kaiser roll. 1, 2, 1, 2, 3, 4.这首歌有几个停顿位呢，例如在第二版第20个小节那里，那我们在打这些位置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敲鼓棍的方式，即是用一支鼓棍打落另外一支鼓棍那里，去帮你数这些停顿位置的。